Hello， 大家好，我是物理治疗师三个字 Sungut。我们在生活中总难免的会做出翘脚的动作，而大家可能听过一些人说呢，翘脚容易导致骨盆歪斜的问题，甚至也听到一些人说，如果平常都翘左脚的话呢，那下次可以换翘右脚一样的时间，如此一来呢，就可以相互抵消掉，把骨盆歪斜的问题给矫正回来。因此呢，这次影片就来分析一下，究竟左右交互翘脚能不能够防止骨盆歪斜的问题，以及如果你有骨盆歪斜的状况，可以怎么样自己处理看看吧。那在认识骨盆歪斜之前呢，我们必须得要先了解一下我们骨盆的解剖构造。从图上可以看到呢，我们的骨盆的构造呢有点像是碗弓，里面其实保护着大量的内脏器官。而从骨头的结构上来说呢，它会往上衔接着我们的脊椎躯干，那它往下呢只会连接到我们的双脚的下肢，因此这边是非常重要的中枢。那我们可以把骨盆的构造简化来说的话呢，就会变成像画面上这样子的倒三角形。而三角形的上面这边呢，就连接我们的脊椎骨，而下面的两侧呢，就是连接我们大腿的股骨。而所谓的骨盆歪斜，从正面来看的话呢，就是骨盆会像这样子一边高一边低的情形出现。那要更清楚的辨识，可以在骨盆的最上面这边呢画一条线。如果说骨盆的这条线呢有往任何一边倾倒的话呢，就代表说确实有发生骨盆歪斜的情形。那正常来说，我们的骨盆并不会自己莫名其妙歪掉，通常是单一侧的肌肉过度紧绷，而导致两侧的张力不同，进而让你的骨盆被拉成歪斜的状态。而临床上会发现到呢，跟骨盆歪斜比较相关的肌肉主要会有两条。第一条呢是髂胫束，它是一条很长的肌肉，它从骨盆外侧往下连接到我们的膝盖外侧。那如果说这条肌肉过度紧绷的话呢，就会让骨盆有个往侧下方的拉力，那就会让你骨盆的倒三角形往一侧发生倾倒的情形。那另外一个次要影响骨盆的就是我们的臀中肌，它从解剖位置来看的话呢，就会发现到我们的臀中肌是从我们的骨盆外缘直接连接到我们的股骨的大转子上面的。那这条肌肉失能的话呢，就会让我们的骨盆往对侧倾倒。那翘脚跟骨盆歪斜的关联性呢，最主要的原因就在于说，翘脚时呢会让我们的髋关节做出一个极限旋转的动作，同时会让我们的大腿外侧的肌群被拉扯到底，进而导致那边的肌群发生受伤发炎的情形。因此保持这样的姿势太久，就让我们的髂胫束和臀中肌变得太过紧绷，因此带动骨盆倾斜。那理论上来说是这样子的，但我在临床上会发现到说呢，翘脚跟骨盆歪斜的相关性并没有那么直接，反而是因为翘脚这个动作会让你的整个身体靠向某一侧，这会导致你上半身的重量呢全部都压在单一侧的屁股上面，这就会让你的骨盆在这个时候呢直接变成歪斜的状态。而大家在这样做的时候呢，通常都会做很久，造成这边的肌群都变得太过紧绷，进而让你的骨盆呢就被定型在这样歪斜的状态，导致你在后续坐起来或是站起来的时候呢，你的骨盆还是卡在歪斜的状态，这才是让你骨盆歪斜的核心原因。所以反过来说的话，如果只是单纯翘脚的动作而坐姿没有歪掉的话呢，其实是不太会演变成骨盆歪斜的状况的。因此像是坐姿夹脚之类的这种变相的翘脚动作，虽然同样会有髋关节旋转的状况，却不太会有骨盆歪斜的情形发生。而有些时候呢，虽然你没有翘脚，但平常都喜欢坐的歪歪的，总是喜欢东靠西靠的坐姿，反而比翘脚更容易让你骨盆歪斜。那骨盆歪斜最大的问题，并不是外观上真的看得出来一个人屁股都歪歪的，而是会让人出现长短脚的感受。这通常不会是你先天结构上某只脚比较长，而你去拍 X 光片时呢，也不会发现骨盒有什么问题，因为它的问题并没有那么明显，只有一点点而已，所以它对你来说就只是一种感觉而已，不是从外表可以看得出来的。举例来说，如果有骨盆歪斜的人呢，就会像图上这样子，如果你的右边的骨盆往上提，左边的骨盆往下沉，就会感觉在走路的时候，你的左脚好像比较长一些，右脚比较短一些，然后整个走路或是站姿的重心呢，就会往左脚那边倾斜，那么你走路起来就开始比较有异样感。那如果说你的骨盆歪斜是比较严重的话呢，就会导致你在坐的时候呢，也会很明显感受到你的屁股两边不平衡，像是在坐着的时候呢，你会感觉到你的右边的坐骨比较容易坐得到椅子，左边总是虚虚的，坐不太到的感觉。另外我们的骨盆上面呢是连接了脊椎骨的，因此当你的骨盆歪斜的情形太过严重的时候呢，就会很容易往上去影响到脊椎，让你比起一般人更容易有腰酸背痛的情形发生，因为你的整个脊椎都歪歪的。那我们接下来讲一下，如果你真的觉得自己坐起来都歪歪的，或是总是有些长短脚的感受，你可以怎么样自己来做处理。那这边提醒一下，如果你要做下面那些放松之前呢，你必须要先去改掉靠着一边的坐姿习惯，并且尽量减少翘脚的频率，才不会一直恶性循环下去。那第一个要做放松的肌肉呢是髂胫束，它的位置呢就在我们的大腿正外侧的位置上，也就差不多是我们的裤子上外侧这条裤线的位置。那如果我们要做放松的话呢，就要在站着的时候呢侧对墙面，然后要让我们放松的那只脚微微的垫脚尖。那这个垫脚尖的动作很重要，是要让我们大腿肌肉放松的，只有小腿出力而已，
并且让放松的那只脚呢踩离墙壁远一点，让你的重量可以比较好压上去，压进你的肌肉层里面。接下来就拿一个按摩球放在我们的大腿外侧的位置，我们就从上到下呢一个点一个点左右的去滚动做放松，就像是画面上这样子左右波动就可以了。而我们在做放松的位置呢，就差不多是在我们口袋位置以下到膝盖以上的段落都是可以做放松的。那你要是用球靠上去做放松的时候呢，觉得有很明显的酸痛感，就代表说那边是有问题的，可以再多找几个点做放松，一个点做三十下左右的滚动就可以了。第二个呢，要放松的是臀中肌，它的位置呢从我们的骨盆的后外侧连接到我们的股骨的大转子上面。而我们要做放松的话呢，就是在我们的骨盆的后外侧的位置就好了。那以屁股这边来说的话呢，我们中间一半这边的位置是脊椎骨，那我们就沿着骨盆的边缘去做放松，位置呢就差不多是我们单边屁股的一半，往外侧边缘去做放松就可以了。那我们在做放松的时候呢，就是把球放在骨盆的边缘，也就是我们穿裤子的时候呢，我们裤带的位置沿着这样边缘去做放松，然后就这样子背对墙面靠着，然后一样站离墙壁有点半步的距离，让你的球可以比较好压伸进去我们的肌肉层里面。接下来呢，我们就沿着裤带的边缘去做左右波动的放松，范围不用太大，就一个点一个点去做，就看哪边压起来比较有酸痛感，只要是比较有感觉的就往那边去做放松就是可以的。那一个点呢做三十下左右的滚动就好了。那大家通常都没有办法去确定自己的骨盆是往哪一侧歪斜的，所以我会建议大家两边的肌群都去放松看一看。你可以借由用按摩球去波动肌腱，并且用放松时的酸痛程度来判断是哪一侧比较有问题，并且去试试看说放松完之后在走路或是坐着的时候骨盆歪斜的情况有没有好一些。如果有改善的话呢，就代表说你的确是这个问题所引起的了。另外其实骨盆歪斜的问题很容易合并骨盆前倾，造成一个旋转的角度，因此如果说你觉得这样的放松有效果但还是没有到全好的话呢，可以再尝试去放松看看我们大腿前侧的股四头肌。相关的内容呢，我之后会再做一支影片来进一步做介绍。那我们再回到开头，究竟左右交替的翘脚能不能够平衡骨盆呢？其实我会认为说，如果你今天是喜欢翘右边的脚，想要透过翘左脚来让骨盆平衡一些的话，理论上是可以做到的，没有错。但仔细去探究其中的原因的话，其实是因为你今天习惯翘右边的脚，让右边的肌群变得紧绷起来，因而让你的骨盆变得歪斜的。所以你要靠翘左脚来平衡，就是要让你的左边的肌群变得紧绷起来，才能够让你的骨盆歪斜角度回正。但结论就是呢，你本来只有痛一边而已，却因为两边都紧绷起来了，就让原本不痛的那边也跟着痛起来。所以即使说你的确让两边的骨盆变平衡了，但是两边都一起变糟糕的那种平衡，最后呢就是两边都一起痛起来而已。而且骨盆歪斜的问题并没有那么严重，反倒是当你的骨盆周围的肌群变得太过紧绷时，可能会一直去压迫到下面的神经，造成往下的传导痛，变成整只脚的酸麻无力，那就真的是非常严重的问题了。所以如果说你今天习惯翘右脚，想要透过翘左脚来平衡的这个方法，我认为是没有必要的。而且偶尔翘个脚其实是无伤大雅的，只是可能平常翘个三分钟五分钟就要放下来当做伸展一下而已。但要是你平常坐姿的时候呢，就总是要翘脚翘一个小时，那这样的翘脚呢就绝对是有害的了。那这次影片就到这边，你觉得自己有骨盆歪斜或是长短脚的状况吗？在下面留言分享看看吧。那如果觉得这次影片有帮助的话，别忘了订阅我频道还有追踪我的 IG， 我们就下次再见啦，拜拜。